华尔街日报，摩根大通 CEO 开炮批比特币一文不值。摩根大通执行长戴蒙日前在国际金融协会年度活动时表示，摩根大通会为客户提供投资比特币的合法干净途径，但他也重申自己反对比特币的立场，并且抨击比特币一文不值。日本经济新闻，世银表示2020年低收入国负债创新高。世界银行十月十一号公布的报告显示，全球低收入国家去年负债增加了12%，达到了8600亿美元。主要是因为对抗新冠疫情的支出增加了，因此世银总裁呼吁相关各国要采取措施来减少跟重组债务。BBC， 油价高涨冲击产业，英国拟祭出纾困方案。由于全球的油价上涨，英国商务大臣已经请求财政部要协助受到冲击的各个产业。BBC 指出，财政部已经在分析纾困案，其中包括了上百万英镑的贷款，渴望获得英国首相 Johnson 的支持。CNN， 马斯克身价又升了，不忘再酸贝佐斯。太空探索公司 SpaceX 日前完成了融资之后，创办人马斯克的身价又飙涨到了2230亿美元，约合6兆新台币。和第二名的贝佐斯差距再度拉大了，马斯克又趁机跑到了贝佐斯的推特贴文下方发了个银牌贴图来酸他。